接一下，我们现在杂交水的最高产量在四万年的已经达到每公斤18吨，我们现在将19-20吨每公斤冲刺，争取在大明第100周年的时候建立。第二个梦就是杂交水的覆盖全球梦，全世界有稻田1亿6000万亩，如果其中有一半，有8000万亩种上了杂交稻，每公斤能够8000万公斤啊，每公斤能够生产2吨，那每年可以生产粮食呢1亿6000万吨，可以多养活5亿人口，是吧？我希望通过大家的努力，是吧？共同把杂交水稻把我们中国的这个科技成果推向全世界，为世界的粮食安全和世界和平做出新的贡献。谢谢大家。